如兰爱喝的新派茶饮蜜谷果汁茶，真茶真果汁。蜜谷果汁茶邀请您收看腾讯视频，知否知否？吓得我就赶紧跑回来了。他这也算得太狠了吧？也不是狠，他虽然有些厉害，但本性还是好的。大姐，我不想看球赛，我还有好多真相活没做呢。那些东西陪嫁的都有。做，还真指望你一针一线全做了。你马上可就是侯府的大娘子了。大姐，我可还没答应呢。你先踏实坐着，看球赛。线香燃尽，红方石头，本局红方胜，得台一如意。他怎么来了？这场马球赛呀，就是他去求皇后娘娘办的，他当然会来了。什么？你就不奇怪吗？你看看，这草都没长全呢。难为他跟娘娘说开春了要办马球会，他就是为了多跟你再说两句话。皇后娘娘万安。仲怀，你今天不下场吗？你怎么不换衣服啊？没有好彩头，夺了也没意思。哟，这些你都不稀罕，你还想要天上的星星难不成？娘娘，臣不日即将成婚，还恳请娘娘恩赐臣一件聘礼，好让臣给以后未过门的妻子以表珍重。也不知道是哪家的姑娘这么好的福气，能得到你这样一位夫君。这是我家皇后免服时用过的钗。念你数次奋不顾身，救驾于危难，就送你吧，拿去做聘礼。多谢娘娘。不过你要赢了下一局，才是你的。臣遵旨。跑什么呀？姑娘，你去哪儿啊？姑娘，你去哪儿啊？回家。姑娘，我们家马车在那边。姑娘，慢点。我有话对你说。二叔，你这是仗势逼人吗？你放心，我不是个死缠烂打的人。今日我把心里话都对你说了，你若还不肯点头，我便不再纠缠。还有，不是让你别叫我二叔。我想知道，你为什么不肯嫁给我？我不想听一些冠冕堂皇的话，我想听真话。我怕我成不了一个好娘子。
既不贤惠，也不温顺，又没见过什么世面，会给你丢人的。这听着不像实话。你们顾府人情复杂，多有矛盾。我一个小门小户的女儿，又没见过什么世面，我动不了那么一大家子人。这倒有几分真了。你放心，咱们成婚之后分府别住，你不用担心这些无道声。还能分府别住？到时候你想住在侯府就住在侯府，你想住到别处就住到别处。我不敢说你嫁给我有千般好万般好，就一句话，从此不再让你委屈憋闷。我自小锦衣玉食，何曾委屈憋闷？也不需要谁来充什么大英雄，救我一水火。你呀，就是一个巧言令色的小骗子。你一直憋闷，你生出来到现在都在受委屈。你看不惯那些嫡庶的礼节，却不得不遵从。你明明事事优秀，可却处处都要低就。你一直不敢冒头，所以才找了个不上不下的贺家。冒头？我因为冒头闯出了不少祸事来，你们都亲眼看见了。结果呢？我不喜欢针线，我不喜欢绣花，我所有不喜欢的东西，我都要装着喜欢。可我能有什么办法？我得先活下去呀。你就是太明白了，你聪明，你通透，你事事都看得清楚，所以你不敢越雷池一步。可你心不甘，气不平，你委屈，你憋闷，你就只能装傻充愣，处处陪小心，逼着自己做一个无可挑剔的盛家六姑娘。我不愿看你再这么委屈的过一辈子。我不敢说你嫁给我有天好地好，总之，我指着天对着地说一句：从此以后，我在男人堆里是老几，你在女人堆里便是老几。吾倾慕汝已久，愿聘汝为妇，托付终馈，眼似绵延，终老一生。二郎，快来与我赛一场！今日我定要赢你一次。哎，不必理他。为何不理？那你就赢不了彩头啦？哼，我自然赢得了。他们有2个人，你有吗？我一人足矣。如果我们一起上场，会不会杀得太厉害？好，咱们一起杀他们一个片甲不留。风雨捉不他，一人共长相守，太高冰泪难流。锦书送罢暮回首，无语虽可偷。今儿是真高兴，这么些年都没有这么高兴过。我也高兴。昨夜云数方舟，怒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，直到海棠依旧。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知否？
是绿肥红瘦。妹妹如今可是贵人了，怎么有时间到我这儿来啊？我姐姐生气呢，那我改日再来。六姑娘，我们五姑娘可想六姑娘了，六姑娘就进来陪我们姑娘说说话吧。喜鹊，你伤怎么样了？谢姑娘挂怀，其实那日打的也不真，我们姑娘还扑上来替我挡着了，上了几日药都好了。那你好好歇着，别累着了。谢谢姑娘。姐姐，怎么，如今还管起我屋里的女使来了？日后这家里还真是要你横着走了。我母亲说了，这顾家给妹妹送来的聘礼，那可是堆山马海的。看来日后，也许我也要六妹妹来帮衬着呢。大娘子说的，肯定不止这一句吧？自然是不止这些啦。妹妹，你这门婚事的好处也不止这些呀，就连那心腹的克星、亲生的公公婆婆，妹妹你也是没有的。你，吴姐姐你也没有公公呀？可你不知道我那个婆婆，前些日子到家里来会母亲，那个尖酸刻薄的嘴脸啊，她儿子不过是榜上2甲13名。跟我哥哥可差了一个榜呢，我都没说什么，他可倒好，像是做了玉帝的亲妈一样，这叫一个摆谱。还说什么，若是我嫁过去了，就凭着一幢院子住就行了，气得母亲到我房里来骂，还说你那个未来婆婆，还有顾二郎来求亲的时候是多么的高贵典雅、和蔼可亲。气都气死。那吴姐姐，我若跟你换着嫁，你可愿意？你愿意呀？我自然100个愿意呀。我原本就觉得姐夫还不错，又会翻墙，会佳人，又会吟诗弄词的缠绵悱恻。昨日下聘，他当着爹爹和母亲的面下毒誓，说就算有7、8个公主瞧上他，他也不改出众。如今又中了进士，那是天子门生，那不是戏文本子里的神仙歌。你敢？那你恼恨些什么？六妹妹，我只是想到之前去伯爵府看望大姐姐，见着她那个婆婆那个凶狠的脸，那会儿我就说，若是我日后过上如此委屈的日子，那我宁愿做一辈子的老姑子呢。其实我是真怕，我怕靖哥哥他负我，我怕那个婆婆她日后会欺负我，我害怕以后过得不如墨兰，我都不想嫁了。人说世间有3件事不能信：一月老人说不想活了；2月小孩子说不想长大；3月什么？大姑娘说不想嫁。要是直接当婆婆就好，这嫁人真是太难。婆婆也是媳妇儿熬出来的，姐姐也会有那一天的。那若是没有婆婆就好了。没娘哪来的儿子啊？
你这话说的比念完经不要和尚还狠。刘妹妹，我要我们日后的日子都过得好好的。那是自然，活人都是要过日子的，只有死人才不用。你可要小心了，顾家那些亲戚妯娌都会嫌弃你是庶出，给你脸子看的。不要紧，我不看他们的脸就行。你那么聪明伶俐的，他们也一定会喜欢你。你也是。我？我才没有。像顾家的那些妯娌亲长，定不会有什么好果子给你吃。横竖别放在心上，把自己气着了啊！吴姐今日也跟我说了这句话，孙女知道了，你放心。五丫头是个直肠子，今日顾二郎送来的那些聘礼，塞了一院子。瞧着不是一日之功，是早就备下来的。那是他当初求聘嫣然姐姐时候备好的吧？不，于老太太跟我说过聘嫣然的单子，不是那一份。是吗？前些日我给嫣然姐姐写了信，还说了嫁进顾家这件事儿。嫣然姐姐吓了一跳，只问我是不是被逼的。我给她回信说不是，可想了想，又觉得是。这说起来，当初你替他出头，就好像上辈子的事啊。如今是你落去顾家，这些都是你的了。这里头有田产、房产、屋子、店面，好，有一处庄子我最喜欢，就在咱们这近郊，500-600亩良田，庄头是崔妈妈的老头子，我瞧着人算实诚，到时候与你一起陪嫁了去。这庄子旁边还有一处小山林，不大，风水却好。2年前我一并把它买了下来，让崔老头找几个得力的，一并打理着，种些个果树。你发什么愣？你还记得祖母教你的庄务吗？记得。用人重信，时常查检。再世上的奴仆，也要有得力的人监管。天长日久，难免起别心，但也不可过分猜忌，寒了下人的心。祖母，贺家那边我要不要去说啊？有什么好说的？我们又没许给他家。贺家的事情你不用去管，我去说就行了。贺家除了贺老太太，其他的人一见都不要再见。哼，现在可是没人拦着他们做好人了，让他们痛痛快快的去接济亲戚吧。你又不是非他贺家不行，别叫众人都知道。我们盛家的女儿不愁嫁，有的是人惦着。是。不说那个了，来，我再说说你的嫁妆。够了，我不用了，真的够了。弟弟还让大娘子按照吴姐姐的礼给我备了一份。顾廷也打发人送来的那20多个箱子，也依祖母的吩咐添进我的嫁妆单子里了。这么多东西，尽够了。够什么够啊？
你可知顾家那一大家子日子好过的？上至婆母、妯娌、小姑子，下到管家、婆子、女使，哪一个是省事的？你进去以后，有你使银子的地方。我什么身份，外头人都知道，我也没什么好充脸子的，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细细计算着过就是了。倒是祖母您年纪大了，身边应该留着些银子才是啊。我留着傍身钱呢，不用你替我操心。还不因为你是高家，才要多备些嫁妆。祖母，那您想一想，大姐原先在袁府的光景，她是没钱吗？日子过得好吗？可见，银钱是买不来疼爱和看重的。你那是孩子话。顾家不是省油的灯，尤其他那个继母，孝亲大娘子，哼！傅廷烨将他顾家的来龙去脉都跟我说了一下。以前我只知道个大概，如今细细听来，简直是毛骨悚然。当时就想，现在反悔，是不是晚了？怕，有点。想他处心积虑地把你娶到手，想必不会将你饿着。我不是怕他对我不好，我是怕他对我太好，无福消受。胡说，谁说你无福消受？虽说从小没了亲娘，可有祖母给你撑着。如今嫁了个顶天立地的好郎君，好日子才刚刚开头，不许说这些丧气话。我舍不得祖母。明日你便要出阁了，要高高兴兴的出这个家门。祖母，我舍不得您。祖母也舍不得你。嗨，出了门又不是不回来了。等你在顾家站稳了脚跟，随时可以回来看我。哎，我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？上马上马！满门祖宗请听，今朝我驾，未敢自专，48节，不断香烟，告知神明，万望垂怜。男婚女嫁，礼之自然，有吉有庆，夫妇双全，无灾无难，永保100年，如鱼似水，胜利堂天。我们要考效顾指使。哎，对。哎，考什么呀？来，我先来。二郎武功兵法皆了得，若有我军1万，敌军1万，于平原相遇，如何取胜？哎，张家四姑爷，这些许人马
就不用顾二哥亲自出帅。哎，我等先做先锋。且问啊，这平地是南边还是北境啊？就是啊，是南边还是北境？人马是骑兵还是步兵啊？骑兵。这敌人是完颜家、耶律家还是西夏李家的呀？这平地外是平原还是山川？这川上它有水有树吗？有水。此等良辰吉日，早听闻故职使文才了得，不如做崔庄诗一首，众人都觉得好了，才者进门接新娘子。二哥，此等做文章的事，咱们宇宙可是不行，还得你亲自来。来，崔庄不能，难道是你们家六姑娘不肯出门啊？我崔庄做一首诗哈。金车玉上窃东风，排云见月醉酒空。好。金车玉上窃东风，排云见月醉酒空。姑娘，你别吃冷酒了呀。然后呢？独自仙姿羞半吐，冰辞露白皆为红。这二公子一念完，四姑爷就给他喝彩了。他怎么知道的？不过这几句叽里咕噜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再说我们姑娘啊，都该上轿子了，还东怕西怕不肯出门，让我们姑娘吃几口冷酒壮壮胆子。这酒为空了，胆子也大了，脸也熏红了，那胭脂都省了呢。我瞧姑爷是把姑娘都看透了，您就别磨蹭了，快些起身吧，再磨蹭也留不住了。小桃，你还去门口守着，给新姑爷带带路，别让咱们里头几个姑爷太为难他了。不只使文才了得，你若弃武从门，定然会成功。我们二郎啊，那是难得的帅子，边疆未复，弃什么武啊？就是。这日后都指使也得叫我一声大姐夫，那我也得出一题，为难为难。哎，玉姐，算了，你承蒙军的人也是咱们的人呐。内有奸细，一尺间；外有强敌，诡诈叫。城墙失守，徒劳得呀！哎，二哥，其他几个姑爷好歹也忙过了，没功劳也苦劳，可你说他什么都没来。前几日，你家六姑爷送了我一幅高刻铭的玉墙汉裙。那你还说几个姑爷他们昨天戏一直不见？我都说了话了，就不能了？这跟我说不说他们有什么关系？小桃，你要记住了，为人处事一定要分清是非对错。咱们二哥真是啊！岳父大人，请吃小婿的新茶。往后要互敬互爱，如墨白首，严丝繁茂，严以率诱。小婿知道了。灵儿知道了。
岳母大人，请吃小婿的新茶。你以后要慈爱、谨慎，与夫郎有商有量，携手共度。女儿知道了。请岳母放心。行了，去吧，去吧。新娘子出门啦！没丫头，好好的，好好的，去吧。起轿！姑娘，别把妆哭花了，擦擦吧。姑娘别怕，今日成婚了，3日后回门归宁，还是能和老太太一块儿的。姑娘别是饿得肚子痛了才哭的吧？姑娘，我捧着果匣子，这有吃的。